一阵冷，一阵热，有时还流鼻涕，还开始饮食啊，大批量的胀积下来产生热量产生热量，但是呢，飞过来的这又有风风，有时候胀到水里边喷出水来喷出水来这些症状交替进行当中这些症状交替进行当中，胀出来胀过来，有风吹出来胀过来产生热量，站到水里边溅出水来就这些症状交织在里边这些合起来的症状就是感冒的症状这个是饮食叫地球上的那个正在进行当中，正在发生中好，知道了好，再见再见。